接下来这个夏天之后呢，很多同学要走上自己人生一个新的阶段。接下来这首歌就是送给你的，它叫《少管我》。它虽然叫《少管我》，但里面歌里面唱的更多是自己对自己负责，自己去为自己选一个更好、更适合自己的方向。所以祝大家遇到所有一些不开心的事情的时候，都可以开心的说一句：“嘿，少管我。”所有困难都能够迎刃而解，我们试一下。嘿，毕业快乐，端午安康，节日快乐。任谁也想不到周深的歌声竟已陪我们度过了那么多毕业季。这边刚在 OST 晚会上独领风骚，十周年巡演的热度大家还没缓过神儿，又在毕业季的赛道上一骑绝尘。没办法，让周深的歌声一响就能瞬间把人拉回到那个夏天。这个视频就带你一口气看完周深唱给我们的那些毕业歌，就让那一去不返的遗憾随着深深的歌声成为我们最好的回忆吧。首先是周深为24年毕业季量身打造的《去明天》，人生没有荒废可言，说起明天勇气不减，别忘了我们曾经去过彼此的世界。再见，和你说声再见，我最亲爱的朋友，我最羁绊的纪念。再见，我们要去明天，但我仍为你祝愿，曾经说过的理想要实现。然后是纪念，深深开嗓，青春的满满，那些成为纪念的时刻会一直伴我们前行。我只想要拉住流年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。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。我只想要拉住流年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心中刻下你们的笑脸。当流星划过天边，举下我们的心愿。还有一期一会，这个有你的夏天，一同许下的希望永远难忘，有灿烂的美好，亦有莫名的伤感。未闻花名，一期一会。连我们层楼之间高歌，曾碰过面，也碰过杯，谈过你的天高，我的海阔，曾意气风发，也曾无懈可测，到如今的未冰一笑而过。你望那天高，我想那海阔。起风了的歌声里，全是青春的豁然，风里的声音温柔而坚定，这阵风吹散了多少人。我仍甘愿与世界直到，也沉醉于何时情话，不想挣扎，不做挣扎，无归笑话。我终将青春还给了他，连从指尖弹出的盛夏，心之所动就随风去浪。以爱之名，你还愿意吗？周深的遇见唱出了或许再也不见的伤感，愿你前程似锦，归来仍是少年。多想要向前看，爱要拐几个弯才来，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璀璨冒险人的歌声治愈而充满勇气，从此跃入人海便各自风雨灿烂。原来咽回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，你发誓更勇敢，你相遇梦相拥，还想要继续吗？要逆风不退啊，让痛苦住进你眼眸，别怕未来的模样辜负曾经的凝望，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穿肠，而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，这一路风景有你在身旁。还有一路生花，追逐梦想的路上注定布满荆棘，只要心中有光，梦想之花始终绽放。我希望许过的愿望
周深若梦一出，破碎感马上一瓶而出，日升日落，浮生因果，唯你难舍。往事流转在你眼眸，一边遗忘一边拼凑，若我前程何时双生，周深身上散发出来的正能量引导着我们努力过好每一天。周深的歌声每次听都会让人充满力量，就像官媒所讲，周深以极具穿透力的嗓音唤醒追逐梦想之光，无论是在舞台上的周深还是生活中的周深，始终都在闪闪发光，照亮歌迷。坚韧不拔的精神和积极向上的态度更是让人不禁为之倾倒，事实又一次证明这个时代不能没有周深。最后说一下，周深多首单曲收藏量再次暴增，小美满在酷狗单平台破600万收藏，和光同尘在 QQ 平台破600万收藏，花开忘忧在 QQ 平台破200万收藏，就连接过一下在 QQ 平台也早早破50万收藏，多首歌曲连连火爆，着实让人赞叹。短短的出道的3年间，你有没有真实切实的有看到过歌迷也好，或者谁是真的因为你的一首歌或者因为你的声音感受到影响，改变了他的命运或者生命的这种影响到了一个人的那种切实的感受？你说我要用肉眼看到那是不可能的，就是你但是他们有给我留言、哦、我有看到一个，就是有一个让你印象深刻的，对，因为他自己会有一点，就是医生都已经在建议他要开始吃药的那个抑郁症，但他是听到我的歌之后，然后慢慢就是，我也有点诧异，音乐真的居然有这么大的能量啊，然后让他慢慢就是变得开朗，然后变得开始就是心情好了很多，轻松了很多，而且还有更让我惊讶一点的就是，其实我这样声音的男生很多，就不仅仅是我一个，有很多，而且他们也想唱歌，我就有听到有一次是跟朋友去 KTV 嘛，然后是高中同学还是初中同学忘了，然后就是他就说，就是因为周深你站到了电视上唱的那个歌，参加这个比赛，我们才敢发声，对吗？我现在才敢在 KTV 唱歌，因为我觉得我这样的声音也是可以好好唱歌的。那一下我就是哇，就哇特别感动，特别感动。我觉得这个好棒，比你专辑销量多少有一说了。我想专辑还是好好销量的，干嘛啦？我觉得比较有意义啦。如果听到这种切切实实因为你的声音而改变一个生命的故事，会内心的那种成就感会不一样哎。对，我们知道音乐有力量，但是真的是没有想到它有这么大的影响力。是的，所以问你这个呢，也希望你保持着这种保持着，希望你能够心底永远藏着这个，就是很美好的事情。就是这个事情确实能够让你在这个行业，哪怕辛苦也好，哪怕有的时候觉得泄气也好，但是每每想到那些被你影响过的人，你还是应该会坚持下去。好多。